那个韩信为何至今不把他的人头给朕拎上来啊？站住！别让他跑了！这个韩信是个很有意思的人，多关注他，也许他可以靠近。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萧何。萧何？你居然还告诉了他你的名字！救命！你听错了，他是叫小何。 和你一样，把他给我煮了！这世界很酷。